大英航空716号航班神秘地在大西洋坠毁，最后机上256人只有一位女乘客幸存，而她也成为了这起空难事故的解密关键。大家好，我是何舒适，这里是舒适说剧。本期我们接着讲空难解密第5、6集结局篇。 AJ 在被黑人追杀的过程中出了车祸，送进医院抢救，好在伤势不重。但霍华德觉得就现在肯德拉这种情况，他不太适合继续主持调查工作，所以就要李维顶上。小娜通过计算推断只有18个小时可以打捞黑匣子，否则风暴一到，飞机残骸一定会掉进海沟，再也捞不回。但李维却无视机身上那个被炸开的口子，他还是坚持循着机长自杀这条线查下去。巴尔托克侥幸逃过一劫后，并没有追究 AJ 的责任。他也想清楚，如果有需要，自己可以跟肯德拉合作，一起捞起黑匣子。毕竟他也知道自己在外的名声不怎么好，需要一个洗白的机会，所以帮忙调查飞机失事成了一个名利双收的不二之选。但这事儿还得局长霍华德点头同意。AJ 醒来后坦白自己就是植入木马的人，还告诉肯德拉他电脑藏了起来，里面还保存着珍妮对外勾结的其他视频证据。听完，肯德拉按着 AJ 提供的位置找到了那台笔记本，打开一看，珍妮确实跟飞机制造商莫罗勾结，污蔑伪造机长有自杀的念头，甚至是高额保单和那套安装了模拟飞行游戏的电脑装备，这些都是珍妮一手安排导演。还有就是暗杀马德琳和 AJ 的事，也是他指使人去做的。可正当肯德拉要带走电脑时，黑人却偷袭迷晕了他，还打算杀人灭口。这时多米及时出现，才救回了肯德拉，但电脑上的证据却被黑人带走。知道这些黑幕后，肯德拉立刻找到了局长霍华德，但霍华德还是认为拿贼拿赃，没证据的情况下，他不会贸然去指证一个人。同时霍华德联系到了军方，14个小时后他们就能派出深潜器去打捞黑匣子，虽然时间很紧，但还是能赶在风暴前拿到。之后肯德拉也回去找 AJ， 问他怎么会有其他视频。 AJ 说自己黑入肯德拉电脑后，就用他邮箱给调查局的人群发了一封带有木马程序的邮件，结果只有一个叫霍华德的人打开中招，原来局长霍华德就是珍妮的同党。这样说来的话，霍华德也不愿看到黑匣子被捞起。果不其然，多米经过多方打听后确定，根本没有军舰会过来帮忙，霍华德就是想拖延时间，等着风暴到来。到那时，飞机残骸连着真相一起深埋在大西洋的海沟里，永远都没人知道。就连当初霍华德选择肯德拉参与调查，也是有其他原因的。他看准肯德拉刚丧夫不久，精神脆弱，容易控制，才要他参与进来，容易干涉修改调查结果。所以现在基本可以确定，飞机坠毁事件很大几率不是机长自杀，而是飞机本身的机械故障引起的，并且飞机制造商清楚问题所在，就找了珍妮和霍华德一起掩盖真相。但现在关键的视频证据已经丢失，唯一可能翻盘的就只剩海底的那个黑匣子。另一方面，霍华德也不断的施压，要求李维以机长自杀为结果结束案件调查。李维没有拒绝。多米这边也有新发现，他们找到了跟马德琳一起跳机坠海的那个叫丹尼尔的前同事。丹尼尔是个怪人，他基本没有社交，每天都要玩游戏，在航司任职的职位也比较特殊，是负责帮公司找出飞机系统漏洞的安全顾问。好友说丹尼尔做事专业认真，但脾气也很倔，总因为工作问题跟上司顶撞，这让肯德拉察觉到，或许丹尼尔才是坠机案的罪魁祸首。他可以轻松破解飞行系统，控制飞机上的一切电子设备，包括飞行操纵。另一边，巴尔托克也不请自来，他当着媒体的面提出要帮霍华德打捞黑匣子，这情况霍华德也不好拒绝，只能答应。而这一招也是肯德拉和巴尔托克合计想出来的。同一时间，海上的深潜器进入作业状态，没费多少功夫，他们就来到飞机残骸前，却发现驾驶室里没有机长，只有哈桑，这又让案子蒙上了一层恐怖袭击的阴影。很快，黑匣子就被捞出来，并送往调查总部。珍妮这边直接把哈桑在驾驶室的一幕当成了救命稻草，既然自杀做不了，就改成恐怖袭击，反正开局一张图，内容全靠编。黑匣子被送到实验室后，才稍微处理，霍华德就迫不及待地想知道里面内容。马德琳这边也完全恢复，
他想起来摩西不是人，而是一样东西，所以肯德拉重新找到了丹尼尔的前同事。在这里，他终于知道摩西的真面目，他就是飞机的智能系统。肯德拉由此推断，丹尼尔在这套系统中发现了一个可以摧毁整架飞机的漏洞，但航空公司并不重视，所以丹尼尔为了证明自己，才兵行险招，在飞机上入侵了智能系统，从而控制并摧毁飞机。现在只要找出这个致命漏洞，就可以印证肯德拉的猜想。皇天果然不负有心人，西奥和小娜发现了丹尼尔有部 PS4 游戏机，这么重要的资料，他应该会藏在自己最重视的游戏机里，所以就找了过去。果不其然，游戏机内有大量关于摩西的资料，但珍妮也知道了这事儿，就赶来想要抢走游戏机，结果却摔下楼梯，当场领了便当。霍华德这边听着黑匣子里模糊不清的录音，到最后他有了意外惊喜。录音中，哈桑冲进驾驶室，并绝望地祈祷道：“真主伟大！”就是这句话，霍华德断章取义，说是恐怖分子的自杀口号。现在好坏双方都有各自的证据，所以肯德拉决定兵行险招。他联系了李维，把真相告诉了他，也找到马德琳，让他把整场坠机经过都说出来。李维知道后，就找借口诱骗飞机制造商总裁莫罗登上了一架950飞机。霍华德这边，多米也把他控制起来。肯德拉决定来个多方在线对峙。接着他们播放了丹尼尔生前录下的视频，视频中他说出了致命系统的存在，有经验的黑客只要通过飞机上的智能系统，就可以毫无压力地入侵控制飞机，并引发爆炸。到那时候，机长也会变成睁眼瞎，只能待在驾驶室里，什么都做不了。但飞机制造商考虑到召回成本巨大，就装作不知道。被逼无奈，丹尼尔才兵行险招，控制飞机，用事实说明了漏洞的致命性。马德琳也证实了丹尼尔所说的话，他在飞机上看到丹尼尔用电脑控制飞机，飞机失去控制后，哈桑作为有经验的驾驶员，想帮助机长恢复飞机正常飞行，但最终还是失败。至于黑匣子里面也有一段录音，可以证明哈桑进入驾驶舱是为了帮机长，而不是劫机。事情发展到这儿，真相基本大白，但飞机制造商莫罗的求生欲还是很强的，他居然脑残到想把脏水全泼给霍华德。这会儿霍华德也不傻，他直接将所有内幕都爆出来。1周后，调查结果公布，飞机坠毁真相也得以大白天下。AJ 从这件事中看到了巴尔托克好的一面，所以不再怨恨他。而巴尔托克不仅洗白了自己，还顺势充当了一回正义白骑士，注资拯救了危在旦夕的飞机制造厂。可就在离别前，巴尔托克随口说到了丹尼尔的名字，他居然认识丹尼尔，这话引起了肯德拉的怀疑。回去后，肯德拉循着这条线往下查，发现登机前，前同事曾经动过丹尼尔的电脑，还往里面安装了程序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位前同事也认识巴尔托克，还在飞机失事后收到了一大笔钱。所以肯德拉推测，丹尼尔本身没想让飞机坠毁，他只是想闹出点动静，让高层重视。结果却被巴尔托克利用，他用植入病毒的方式控制了丹尼尔的电脑，间接控制了飞机，让它坠毁，这样他才能用最低价去收购飞机制造厂。对于这个说法，巴尔托克不承认也不否认，但在没有证据的情况下，他可以合理合法的在外逍遥，谁都拿他没办法。好了，空难解密的第1季到这里就全部结束。不知道多少人看完这部剧后会联想到马航370航班，反正我是各种细思极恐，各位小伙伴们也可以自行细品一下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。